今天这个200多公里跑的遭老罪了，我要冻死了。从帕阳镇到冈仁波齐，这200多公里全部都是阴天，而且前面都在下大暴雨，特别特别的冷，给我冻得眼泪都流出来了。今天真的好冷，戴那个冬季手套手都冻红了，遭老罪了今天。哦，应该我们下午走的，下午可能会好一点不？也不一定，你看我身后，我去，一排雪山，雪山都盖在乌云里面了。有一说一啊，虽然很多网友说你们骑摩托车很遭罪怎么怎么样，其实如果说天气好的情况下啊，风景又好，根本就不遭罪，但是遇到这种天气那就确实很遭罪。这么好的草原，对面还有雪山，居然天气这么烂，啊，我也是醉了，能不能？不能，不能是假的，遭不遭罪？遭罪。还出来玩吗？出来。还出来？对。说明你还不够遭罪哈。走啊！走了走了，出发了。哎，风雨再大，也阻挡不了我们前进的脚步。出发。到阿里了，壮心逆境，天上阿里。今天是我们俩骑摩托车有史以来最遭罪、最遭罪的一天。刚开始还好，还下雨，结果越往阿里地区来，就是越冷越大。然后刚刚我们在阿里检查站这边碰到一个骑摩托车的小哥哥，告诉我们前面在下大雪，让我们在这边休息半个小时再走。他说太冷了，一定要注意保暖。你看我们俩给冻的，衣服都湿了，可想而知这里雨有多大，雨衣都挡不住。还有166公里到冈仁波齐，已经在这边等了半个小时了，但是还是下很大的雨。不管了，闯了，下刀子也得继续前行。我告诉你们一声，抢台子。下冰雹也得跑，下刀子也得跑。哎呀，下雪了，好冷啊，可以烤火了。啊，看到没有，下雪了，太好玩了。看美景的同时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看这个拐弯的地方有一辆车跟这个大货车相撞，挺严重的，掉到那个坑里去了。我如果他不是我亲妹，我真的要骂他，我要骂他祖宗几代。我去，哇，你有点意思吧，滚，你不高反了是不是？我操，有病啦！休战休战，我快累死了，我缺氧了，我操，我缺氧了，我死定了，我跟你讲，我死定了，我跟你讲，我死定了，我跟你说。谢谢，来我给你人工呼吸来，我给你人工呼吸来，没气儿了，笑死我了，没气儿了。好大的雪呀！
走吧，走吧，别打了，走了。你大爷！谢宝，你要冲？你大爷！放吧，我痛咋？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我们走了。玩了，在这玩了半个小时了，我们该走了。在干嘛？我跟你讲，这种冷的时候就知道摩托车的好处了，排气口子可以暖手，是吧？对。还有71公里，你只剩21%的电了，怎么搞？凉拌呗，好冷啊！今天要拖车了，真的，电没充好。我想上厕所，不想上。上了，去上了。蹬屁股。那你憋着。还有16.2公里。到达我们的目的地冈仁波齐，结果没电了，彻底没电了。可能是今天太冷了，然后翻山又下雨又下雪，所以就导致这个电用的特别快。其实啊，帕阳镇到冈仁波齐总共也就267公里，根本都不是很远。按正常来说，我的电应该是可以跑到的，但是就差最后10几公里了。哎，我是服了，哎，绳子也没有，我只找了一个这个绳子，试着拖吧。第一次用摩托车拖电瓶车，就这样拖吧，也结实。然后这边是这样拴的，还行，中间就这样系着的，两根绳子可以，就这个。你不要站到我屁股啊！我跟你说，啊。今天真的是淋了一整天的雨，不但淋雨还淋雪还淋冰雹，终于到了住的地方，这是昨天晚上订好的太空舱。我妹，我说你有人，他居然给店家的马甲去加热，他说太冷了，我服了你了，赶紧弄好吃饭去了。然后就是我们俩订的太空舱，这一个舱一晚上是64块钱，还是可以的，我们在网上订的。
瞬间感觉冷好多是吧？外面还再加一个，不然你两边胳膊冷。这绿色是？绿色是最小的吧？红色的是最大的。最大的。对。穿个这，我的天哪，大哥，你跟过冬一样。大哥，下雪了。今天晚上呢，跟我妹妹两个人就不直播了，好好休息，明天一大早开始转山。第一次住这种太空舱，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这是一个电热毯，挺齐全的。然后天花板的灯，空调风，开门检索。这个是氛围灯、阅读灯等等都有，还有一个大镜子。这个是地方是插卡的，插上卡才有电。里面还通风，还是很不错的。